党下个月要进行党主席的选举，曾经表态参选的苏贞昌跟谢长廷现在都退选了，都不要登记，变成了绿营主形成了绿营的这个主导权呢，要交回蔡英文的手上，也等于是由蔡英文来一肩扛起2014年胜败的责任。但是呢，大家怀疑说，现在的主席苏贞昌退选，是不是放眼2016呀？怕五月选输啊？苏系立委呢，则是驳斥这个说法，说绿委现在是大打团结牌。三一八学生占领立法院，民进党三颗太阳罕见排排坐，没想到学运落幕，孙昌谢长廷先后宣布退选党主席。朱主席今天表达他这个不在这个参选连任，那我表示感到敬佩。有没有一个原因是因为他觉得说衡量他自己可能在五月也选不上，所以说先来退选？为什么人家选举你要这样讲说人家选不上？不要刻意这样子嘛。身为现任党主席退出战局，孙昌也算顺势而为。声明稿里强调，这两年感受到人民对民进党有很深的期待和恨铁不成钢的痛苦，更瞄准2014要打赢，要先少一次党主席厮杀。谢长廷也像说好似的，相隔三个多小时发声明赞同孙昌，一样有对党难以割舍的感情，表达退选不登记的决定。不去评论说谁退选对谁加分了、啊，这个还是在权力游戏的一个思考啊，应该党现在面对的困难比党主席到底是谁来的严峻呢、啊？民将党魁形同同额竞选，大家拱蔡英文当共主，台面上天王打着团结大旗各退一步，关起门来蔡文却得仔细盘算年底七合一选战胜败要一肩扛。反观苏谢海阔天空，蔡文心里还得默默记上一笔政治人情，绿营天王布局嗅得到2016前哨战浓浓烟硝味。这国强求生台北采访报道。